在波物的经营 Donna King 的冯先生前几天忽然遇到了噩梦一般的事件。3月23号早上呢，就有人打了大概4次电话给我，就是但是呢，我 hello 了，我接了电话都没回答，然后我就把它关了。冯先生一向生意繁忙，打错电话的事情也时有发生，所以他并没有在意。没有来电号码，都是 block 的，就是没 ID， 没 call 了，没 ID 的。然而一个多小时后，冯先生突然收到了一条莫名其妙的短信。大概11:20左右啦，就 Vodafone 啦send 了一个 message 给我，就说我答应了把我的电话号码转到那个 Optus 里面。好，然后呢，大概11:56呢，Optus 呢就先个 message 给我的电话已经成功了转到他们那边去了。收到短信后，冯先生立即给 Optus 的服务人员打回电话 Customer Service 了。他说我们只是按照，因为你说你要转，我们就转了。他说你要回来了要2天时间。虽然奇怪的事情一件接着一件发生，但是冯先生依然没有多心。冯先生移民澳洲已经快20年了，每天早出晚归照顾着生意，这么多年来一直平平安安。然而3月24日早上，冯先生却陷入了巨大的惊慌之中。24号是星期二，然后呢，他就银行就打电话给我，就说你的银行账号给关了，就因为有人拿你的钱很多。冯先生发现自己7个账户里的大笔钱款已经被全部转走，银行就是在最后一笔被转走的时候冻结了冯先生的账户，而警方说冯先生并不是唯一的受害者。好像是星期五吧，有一个人又给人转走了2000块钱，也是我一模一样的。然后呢，在那一天25号，我跟银行谈的时候呢，银行就说另外一个看守的一个人也是在2个星期前也是这个手法给人转走了钱，但是他没说是多少，也是在 Westpac。冯先生一直使用的是 Westpac 银行的手机软件，就是因为非常方便，一键可以直达自己的账户。可是这一次，这种方便却害苦了他。都没觉得问题，我都不觉得有什么问题，我觉得很放心，因为银行那个东西，因为我做了这10几年的那个生意，都是从一个这个银行转出去，从来没有问题。所以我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，然后这一次就觉得很慌了，那个的就是那个钱全部转走了，那个我估计是有人就是已经 copy 了我的那个手机那个 SIM 卡，复制手机 SIM 卡进行电话银行转账盗窃，现在已经在澳洲出现。澳洲中文电视台在此提醒大家，一，如果出现莫名其妙的手机信号故障时，要及时去银行了解账户情况，及时更改密码。二，不要使用免费的 WiFi， 以防止被盗取账户支付信息和密码信息。三，不要在手机银行登录界面保留账户信息，及时删除短信验证码。要是发生了你的电话无缘无故给人转到另外一个东西了，你什么都要不要做，到银行里把你的 account 给 close 掉，因为呢，他银行说了，就24小时里面呢，他的账号不会转到另外一个 account 里面，24小时以后呢，你的账号，你的钱已经转到另外一个账号了。据冯先生讲，银行已经回复他，被转走的钱款目前已经全部退回到他的账户里。澳洲中文电视台感谢冯先生接受我们的采访，为大家提供可以借鉴的经验，避免遭受损失。